是谁？一杯。哇，好可爱！一杯现在是两岁，两岁半，哇，有大将之风哎，两个人走台步都不会担心，也不会害羞的。我们先从一杯妈开始聊起好了。一杯妈，最近我常看到你的 YouTube 上面分享真的很多孩子相关的一些影片跟照片啊。最近是也是要抢功当 YouTuber 吗？刚刚已经前面几组大家都非常的感兴趣，跃跃欲试。因为其实最近我们之前我们粉丝就常说想要看我们生活的那个 vlog， 对，所以最近刚好就是放假嘛，孩子暑假就比较有空，就拍了几支 vlog， 然后反应还蛮好的。对，因为刚好今天我跟妹妹是那个母乳妆，都是林丽老师的，然后妹妹前阵子也跟那个修杰楷是他们拍一个形象的广告，对，拍了那个手工的那 couture 的高级定制礼服，就是弄这件事其中一款。是，然后我就把那天拍照的花絮做了一个 vlog， 哇，放在 YouTube 上。对，然后那一次就是蛮大受好评的，哇，就蛮开心的。那我们也非常期待之后可以有更多他们的一些成长的影片啊。不过讲到这依然。依然，你现在几岁啊？你怎么突然长这么高啊？你几岁？现在七岁。好快哦，依然七岁，七岁差不多已经是小一的年纪了。对，小一要生小二。哦，依然，我想问一下，你今天在我们信义之夜会有什么样子的活动呢？可以跟我们介绍一下吗？因为很多你的粉丝也都会到现场哦。我等一下要去二楼的 baby 妈的生日，也可以来。找我打卡拍照哦。好可爱，他是我们小小 Baby Medicine 的一日店长，对不对？今天他跟妹妹一起当一日店长。哇，对，妹妹想讲话，妈妈你要说什么？妈妈你要来找我拍照。哎呀，要来拍照哦。他定格，不是，因为他知道媒体在拍他啦，所以他就是专心给媒体大哥拍照这样子。我们跟大家挥挥手好吗？我们让媒体叔叔们、阿姨们捕捉一下你的画面好吗？来，我帮你们拿着哦。好的，我们再让最后让美丽的依兰妈，还有我们两位小童星，可以让右边我们看这位大哥，看这位叔叔哦。哇，依兰妈今天也好漂亮，名模的架势，同时也是我们微风集团的艺人。好的，可以了吗？好，谢谢大哥，也谢谢三位，请先入我们馆内休息，拜拜，依兰拜拜，依兰拜拜，英文，拜拜，把他傻眼，再见再见，好的。